今天下午1点钟的智囊比赛，我现在醒过来已经是3点钟了，然后我开的车到现场的话，大概要4点钟不到一点，凉了。哎呀，哥，这是我们的店老板，是不是？没说错吧，店老板？来，店老板帮我宣传一下，欢迎大家关注我阿奇的 YouTube、哔哩哔哩，还有什么今日头条、今日头条都是频道，解说非常好，相当靠谱，我们也是他的粉丝，听上去很有商业互吹的感觉，相当好的，到底是周老板的讲话就讲得特别的好。王队双腿上一糊，糊完就开始压，压完就推板，推板接下来又要出现，好的，解围了。啊！原本以为这一招从天而降的腿法，马上又要再次出现了，然而并没有。血量已经咬得非常紧了，两个人最后的这一刻会是谁？哎，是魔女的这一拳命中在对手脸上，非常精彩的一场对决，魔女最后是。在弱恨两分的情况下把这个要回来，真的是实力不足。在我身边的这位是喂狗组的大神手冢文轩啊，今天是我们智囊的最大赢家啊，把这个我想要的经验手柄给拿走了啊，所以我很恨他。我今天两个经验手柄了，哎，你看，很可恶啊，不光是拿一个，还拿两个，把我的一抽奖中了一个，然后其实这个打智囊又中了一个，我只抽掉拿到一个杯子，你来说一下吧。啊，行，我是虎牙的签约主播，然后在虎牙也叫手冢文轩，然后在这个 B 站我也是 UP 主，也是我的这个所有游戏视频都在这个 B 站也有发，然后也叫手冢文轩，是啊，我就是看这个喂狗组的攻略视频一路长大的，所以大家也一起关注一下，谢谢，啊、也谢谢，多多关注喂狗组其他成员，好，谢谢各位。啊，有吗？没有。0 5 9没有。别来。0 5 9没有。没有。阵亡名单。没有在现场的时候，他都不知道名单。有一个在的，还得感谢摄影大哥。那我今天来的这家店呢，就是目前上海开的第一家 Xbox 俱乐部的旗舰店啊。今天也是举办了非常多的活动，我呢也是以智囊的选手啊，并且以解说的身份加入到这场比赛当中。后来啊，主办方给了我两次复活的机会，也算是挽回了一点颜面，最后把这个神一郎跟义父啊给他摆平了啊。不过另外值得说的一点，我是现场唯一一个把义父给干死的人。知道什么叫国际解说，对不对？那我最近的话，因为打智囊这个游戏，把我之前的那个北通的手柄给打断了，真的是直接打到断。然后我想买一个 Xbox 的精英手柄，在线上兜了很大一圈去买，但是一家店都没得卖，基本上都处于一个断货的状态。但是在线下的店呢，就可以买得到。好，这是我今天最后通关义父啊，给我弄的加赛的一个奖品，是公爵的 Xbox 的手柄。虽然我其实更想要那个精英的手柄，但是给刚才那个喂狗组的大哥两个精英手柄全都给他拿走了啊，就非常非常遗憾的一件事情。不过公爵应该也算是不错啊，就是好像是 Xbox One 的一个非常经典的设计。那这家店的位置呢，是在上海市的东安路562号绿地缤纷城的2楼 WE107 铺这个位置啊。以后应该会有更多的活动，到时候他们应该也会再次的邀请我过来啊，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家店的动态啊。要是我去的话呢，一般就是在这家店，因为是我好朋友开的。你们不给我考虑多送一点这个，我以后店里面做一些赠品。刚才店家给了我非常非常多的赠品啊，包括有像毛巾、汗衫，还有一些小的挂件啊。回头的话找个
等我回到家，我想一下怎么来送给你们。那当然前提肯定是会需要做一些关注啊，或者是别的什么，但是我现在还没有想好，他们也没有告诉我。不过可以确定的是，这些东西肯定是给你们的，不是给我的。